小米这次要跟你们分享的主题呢比较特别一点，是关于时间规划，还有我的手账怎么写。那手账这个主题呢，其实是一直以来还蛮多人留言给我说，希望我可以分享。那我想说，既然要分享这个主题的话，我就把时间规划一起放在这支影片中，因为我觉得两件事情是还蛮息息相关的。所以说，今天影片会分成2大部分。前半段呢，我会针对我从以前读书到现在工作的一些我觉得比较实用的时间管理、时间规划小技巧放在前半段，然后后半段呢会针对手账，比如说怎么记录啊，怎么挑选做分享。那如果你有兴趣的话，你就一起看下去吧。首先，我们来聊聊关于时间规划这件事情。那因为人是非常公平嘛，每天我们都只有固定的24个小时。那不管是学生或者是上班族，怎么样好好利用这个固定时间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比如说以学生为例好了，大家都是照一样的课表来上课，但是为什么有些学生就是读书进度就是可以排得比较顺畅，然后甚至是让他成绩会比较好？又或者是上班族，可能大家是一样的上班时间，但是有些人就是可以在时间规定之前完成他的案子，但是有些人就是需要常常加班加到很晚。以我自己为例，我是全职的 YouTuber 跟部落客，我觉得 SOHO 族是最需要做好时间管理的，因为我们没有老师或者是主管盯着你说哦什么时候要把什么事情做完，你必须要非常的自律，然后你要随时掌握好你工作事情的进度。像你们看到现在10来分钟的影片，光前置作业我就需要先构思我要拍什么主题，然后到准备啊、试用啊，还有拍摄，还有后置到上传到你们现在看到的这个画面，其实前置作业准备非常的长，所以我每天要怎么去规划我要做什么，我觉得是非常重要一件事情。那我这次会整理出8个小技巧，我觉得是非常实用的时间管理小技巧，而且不管你是什么职业、什么年纪，其实都是可以用得到的。首先第一个小技巧呢，就是事先规划。那我认为事先规划其实在时间管理里面算是一个还蛮重要的精髓，因为你事先规划好你的工作进度呢，你才能随时去掌握说哦，我现在做到哪里，什么还没有做。所以说你本身如果还没有事前规划习惯的人呢，我建议大家是务必要养成这个习惯。那实务面的部分就是什么样实际去操作，我在后面的手账部分会再提到更多细节，大家后面可以继续看下去。再来第2个呢，就是重要的事情先做。这件事情其实我觉得还蛮重要的，因为像现在我们是属于一个资讯爆量的时代，然后你很容易，譬如说你在事情做一做，然后手机一响，又可能来个电话，或者是来个讯息，或者是信箱的 mail 一响，就会马上分心去做那件事情。那这些所谓的紧急的小事，常常就是会把你从重要的事情这样子突移注意力，然后最后变成说你都花时间在这些紧急的小事上面，然后最后重要的事情没有做完。所以说，请大家务必把重要的事情排在第1顺位。你完成了这个事情，譬如说到一个阶段之后呢，你可能休息时间或者是完成之后再来去做这些所谓紧急的小事，你才比较有可能把真正的大事做完。像最近不是网络上很流行一个影片，就是一个哲学老师他在上课，就是拿了一个透明的罐子，然后跟学生说，他就先放了高尔夫球，然后再放了小石头，然后再放沙子，最后倒水。那他比喻说，就是罐子是你的人生。那如果你重要的事情没有先把它装进去的话，你先放了一些不重要的，就是说小沙子啊，最后重要的事情反而装不下。他比喻说，你重要的人事物应该要先顾好。那我觉得时间管理也是有一点异曲同工之妙。如果你没有先把重要的事情做完的话，你反而先塞了一些小事情，最后你反而最重要的东西都没有做到，就有点本末倒置了。在第3个小技巧呢，就是一件一件事情慢慢来。这是一个还蛮考验专注力的事情，因为其实我觉得分心啊，非常的容易浪费时间。所以说，如果你不是一个可以一心多用的人呢，建议你还是循规蹈矩的，就是一件一件事情依序完成，而不要想着一次哦，现在做一样，然后马上分心又做另外一样。比如说我以我自己举例好了，就是我有时候可能在写文章或者是修图的时候，我会想说哦，注意力没有办法集中，然后我那个画面上，电脑画面上常会开了很多视窗，可能有网络啊、Facebook 或什么。可是我有时候就是要逼自己说，我一定要专心做好当下这件事情，我就把视窗全部通通关掉，然后逼自己说，我没有做到一个阶段之前，我不能去开那些东西，也不能看手机。这样的确实质上就是真的有提升我的工作效率。那我觉得这件事情其实是有一点点难度的，所以你要稍微的去有点逼自己一把。但是
这件事情的确是对于你做事的专注力还有做事效率是非常有帮助的。在第4个小技巧呢，就是有舍才有得。这句话乍听之下好像很简单，但是其实我觉得你要够了解你自己的能耐在哪里，因为很多人都会怎么说高估自己，就是譬如说我开始规划时间，然后我很兴奋，我就会帮自己列了很多工作进度。像我以前学生时期很长，就是我觉得我一定今天可以把这个历史念完，地理念完，然后数学做完，结果发现常常可能你定了10样工作进度，但是你最后只完了6、7样，其实这就是有点高估你自己的能耐，所以我觉得有舍才有得也是还蛮重要的一个小技巧。再来第5个小技巧呢，是处理杂事的 SOP， 这是我自己取名的啦。就是你生活上可能会有很多小小的杂事，譬如说，以我自己为例好了，我有时候可能除了最重要的影片文章之外，我可能要回留言、回讯息、回信，或者是我要寄合约、寄小礼物等等，就是很多琐碎的事情。那你们自己也可以想想，你生活上有什么这种看似不会占用你太多时间，但是又会常常需要突然要来的这些小事。那我建议大家就是我前面提到重要事情先做嘛，那这些杂事可能是突如其来增加的，那你们可以就是譬如说准备一些便条纸，或者是你用手机的提醒事项，就是你有什么事情就先记起来，然后等到你真的有零碎时间或是空档时间的时候，你再来做这些杂事。就是你要有自己处理事情的顺序，先做重要的事情，再做杂事。又或者是我有时候可能正事，譬如说我在写文章写得很累的时候，那我就先做一点点杂事去舒缓一下我的心情，然后也让自己不会压力那么大。总之，我觉得你要理出一个你自己就是怎么样去处理杂事的 SOP， 不要让这些杂事反而占据你最重要的工作或者是读书时间。第6个小技巧呢，就是善用零碎时间。那这点我觉得跟刚刚上一点处理杂事是有点相呼应的。那所谓的零碎时间，每个人可能根据你的生活习惯不太一样。像我觉得固定的零碎时间，可能就是譬如说你上下班、上下课通勤的时间是固定的，然后或者是有一些譬如说你有时候跟别人约了，你比较早到，你要等待的时间，或者是你工作提前结束的空闲时间，这是比较不固定的零碎时间。那这段时间呢，我建议大家可以来做一些被打断也没有关系的小事。譬如说，我觉得学生很适合的就是背单字，或者是你可以算个1、2题简单的数学题之类的。那像我自己呢，我会利用这些零碎时间，可能回留言啊、回讯息，或者是我会快速的更新一下我的资讯，譬如说我看新闻，然后看现在流行什么。那这些东西就是你可以突然你有其他事情要做，或者是突然你要下车了，这些被打断也没有关系的事情，可是你一点一滴的累积，你也可以慢慢的去把你的杂事完成。所以你有一个杂事 SOP 之后，你再好好善用这些时间，你就能把看似好像很多紧急的小事完成进度完成更多。第7个小技巧呢，是给自己喘息的空间。那我觉得这点跟前面的有舍才有得是也有一点相呼应的。那要形容这个小技巧最适合的一句话就是认真工作，认真玩，这算是我的人生座右铭之一吧。其实我从读书很小，在小学的时候就开始有这个想法，因为我觉得我可以很认真读书，但是我一定也要有一定的休闲时间安排给自己，因为我觉得人不能太极端，你不能就是永远都在念书，或是永远都在工作，可是你也不可能就是那么耍废，就是永远都在玩，永远都在摆烂。所以说，我觉得2者均衡是可以让你不管是读书啊、工作效率都可以达到最好的状态。所以说，如果你觉得你这段时间工作、念书非常认真，那你就可以做一些犒赏自己的事情，比如说偶尔休息一下，你吃个美食，或者是逛逛街，或是有些上班族可能工作很长一段时间，那你就安排一个小旅行，让自己放松一下。我觉得适时的休息才可以走更长远的路。第8点也是最后一点呢，就是工作课业切割法。那这部分呢，其实跟我前面提到的专注度也有蛮大的关联性，因为其实人的专注度是还蛮有限的，就是你要很专心的做一件事情，有些人可能是30分钟，有些人是60分钟，极限应该差不多是2个小时，因为你没有办法一直同时专注在同一件事情上，你会随着时间拉长会慢慢下降。所以说，当你要做的事情会超过这个专注时间的话，你必须要做好切割的动作。那我以我自己为例好了，我完成一篇文章，不含前面的试用期好了，我必须要拍照，然后
修照片，然后排版，然后在最后写文章，才可以完成这一篇文章嘛。但是其实这个前后加起来应该就是要好几个小时才能完成的事情。那如果我就是从头到尾都不休息的话，我绝对是会累爆，绝对是没有办法做到最好。所以说我就会把它分成好几块，比如说我拍照是一段，然后修图是一段，然后写文章是一段。然后中间我可能会安排自己休息，或者是说我不要3件事情都集中在同一天。那譬如说你是学生好了，你可能今天念一科目，你会需要2个小时完成你的进度。那我觉得你就可以适时的切割，譬如说我把章节缩小，然后我今天就是念完这边，让自己不要压力那么大，然后你这样子念书的效率也会比较高。那这样少量多餐的方式其实是对身体比较好的，就是你不会去让你自己有太大的负荷，但是你又能慢慢的把进度完成。那以上8点是我自己从念书时期到现在工作，我觉得都还蛮实用的时间规划小技巧。那很多技巧我可能没有在影片中，因为毕竟我不是什么时间管理专家，所以我可能也有漏讲的。其实大家可以多多去翻一些书啊，或者是翻一些网络上的文章。然后我推荐你们，我觉得一个还蛮棒的部落客叫做电脑玩物，他写的文章有很多就是关于时间规划、时间管理，我觉得他都分享得很生活化。那我把链接放在下面，你们可以去逛逛参考。再来后半段的部分呢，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手账怎么写。那手账的定义其实还蛮广的，我今天会把重点着重在行事历这个部分。那如果你本身不喜欢写字的话，你也可以搭配使用，譬如说 Google 行事历或者是电脑内建的行事历记事本等等。那我自己个人习惯呢，我是会手账手写的搭配电脑行事历，我后面会提到。那我们第一个呢是先从怎么挑手账开始。手账本呢有分成很多种格式，有些可能是1个月1面的，有些可能是1个月份加1周的，甚至更细的可能有1天1夜的那一种版本。那你们可以根据自己的职业或者是需求去做挑选。那这本是我今年2017的手账，我是在淘宝上买的。然后封面的话，其实我觉得你就可以挑选你自己个人喜欢风格，像我很喜欢红褐嘛，所以我就挑了一个红褐的封面。那这个尺寸大小呢是 B5， 携带的话你可以选择比较小本，反正总之这部分你可以根据个人的喜好。那我大概是从国3还是高1开始使用手账这个东西，然后我一直以来偏好的格式都是月份加周。月份的话就是长这样，就是一大面，然后它是1个月，你可以马上一览，就是这个月你有什么进度。那1周的部分呢，就是一大面，你可以规划这1周你要做什么。那你挑完了手账之后呢，你周边还会使用的东西，我自己比较简单，就是我会使用原子笔，然后还有便条纸这2样。那原子笔的话，我觉得就是有些人像学生很喜欢用很多颜色，那因为我现在是工作为主嘛，所以我没有就是强调要它非常漂亮、花花绿绿，所以我就是单色、蓝色或黑色的原子笔为主。然后那个便条纸的话呢，是因为行事历的空间有限，所以说当我要记录一些事情的时候不够，版面不够的话，我就会在上面再加一个便条纸。再第2点，你手账怎么写呢？你可以根据3个阶段来完成，就是目标、规划到执行。这个程序其实我觉得不管你是读书或者是工作都适用。那记得目标是由大到小，那执行是由小到大。首先我们就先从定目标开始。那定义目标是最重要的第一步。那我个人就是我通常会在年尾的时候开始去想我下一年的年度目标要做什么。那我可能会写在新的一本手账上面，或者是我会记录在电脑的记事本里面，就是比如说我2017年度计划。那我可以写上各种我想要完成的事情，譬如说存钱，或者是学业事业的成就，或者是我出国计划，减肥计划等等，就是你可以先列一个大范围，但是是有可行性的，不要写说哦我要存很多钱，你应该写说哦我要存多少多少万，或者一个范围这样子，就是有数字，然后可以概念性的去安排的。在年度计划完成之后呢，你就可以把范围缩小到月份，譬如说像现在4月，我不可能马上知道我12月要做什么，所以月份就是你的范围可以再更缩小一点。你可以先大概定，譬如说我4月份、5月份、6月份大概有什么工作进度。那像学生的话比较好掌控的是，你大概会知道期中考、期末考的时间，那你就可以先记录在譬如说5月中要期中考，那现在4月初你就可以开始去规划，说我接下来要慢慢准备一点一点，然后不要到考试前再临时抱佛脚。那再更细一点呢，你就可以进入到周计划。
那我觉得周计划呢，就比较属于在规划这一类，所以我们就接着讲规划这部分。那规划这部分呢，我前面讲到年目标跟月目标大概定义下来了嘛。那年目标除了你个人计划之外呢，你也可以开始预先写起来，譬如说家人啊、朋友啊，或者什么生日有可能会有聚会的，就先抄起来。或者是你有比如说一些出国计划，或者是节日安排等等，你都可以先记录起来去做事前的规划。比如说接下来的端午连假，那你如果有事前规划的话，你就可以先早点订好机票啊，订好饭店什么，无形中也可以帮你省下不少钱。那再来月计划的部分呢，你除了已经固定的，譬如说考试或是什么，你如果临时有一些工作进度安排的话，我就会随时把它抄上去。譬如说，我现在马上收到说，哦，我可能4月底有一个活动要参加，那我就马上记录在我的月计划，我就可以知道说，哦，我这个月底哪一天有空，哪一天没有空。这个是一个随时更新的部分，就是不算是在定目标的部分，但是你要记得随时帮你计划做更新，然后你才可以随时去变动你的计划进度，才不会说啊，我忘记我今天有事情要做了，结果本来安排好的工作进度就会被影响到。那以我自己工作上的实际例子为例好了，像我每个月的大概20号到月底，我就开始想我下个月要拍什么样主题的影片，然后可能要写什么样主题的文章，因为我影片很多不是说拍就可以拍的，像可能评比主题，那我一定要有一些试用的时间，然后才可以拍摄嘛，所以这件事情就显现了事前规划的重要性，所以我一定会先做好月份的规划。再来更细一点呢，我就会安排周计划，那我会在大概每周5的时候去安排我下周大概要做好什么事情。那我直接给你们看一下我现在这一周的计划，这边是我上一个礼拜先写好说这个礼拜一定要完成什么事情，然后完成之后我大概在礼拜5就可以开始安排说，哦，我每天大概要做什么，然后不要急着一次就把它填满，就是你陆续的去安排，然后有确定的事情就是先写上去。那你要怎么去填写周计划？你也可以呼应到前面的时间规划，像我会讲说不要把自己的工作进度排得太满，然后你可能要取舍说，哦，我什么事情必须得先做，那我什么事情就放到后面一点再做，然后也不要帮自己一天安排很满的行程，因为说真的啦，你安排很满，大概10个有9个其实都没有办法办得到，除非你当天就是极有效率，但是我觉得这个几率是比较低一点点，所以你要去衡量你自己的工作或者是读书的能力到哪里。那确定好你的周计划之后呢，你就可以开始进行执行这个动作了。那执行这个动作呢，因为我每一件事情会条列式的写下来，那我会分成重要跟次重要，最重要我都会自己在上面打一个星号，然后完成之后呢，我就在旁边直接打一个勾。其实我自己也不是说那种执行度100%的人，但是我有时候就是今天可能假设我列了5件事情，结果我只有4件完成，那我这件我就会再往后写到下一天，去提醒自己说，哦，我又多写了一次这个，表示我这件事情拖到我的进度，或者是我就会知道说，哦，我其实今天没有办法做到那么多事情。那你已经有一次一次的这样去安排、规划、执行这个顺序，你就会慢慢了解到你自己的习惯、你自己的能力在哪，你可以越来越掌控好你做事情的进度。那我觉得这个是每个人的能力跟工作生活习惯不同，所以你可以按照自己的脚步去调整，然后慢慢调整出最适合自己的方式。那你在记行事历的时候啊，我自己个人习惯是我一定会先写重要事情为主，可是我不会把一些什么我今天要洗美妆蛋、洗刷具这些全部都写上去，除非我觉得我今天的杂事没有很多，只有这一项，那我就会稍微提醒上去。那很多人会想说，我一次都要这样子全部写完，结果反而你最后都在去勾一些很不重要的事情上面，然后最后重要的事情都没有做到。那所以我会建议大家说，如果你是属于可能常常会有一些小杂事的话，你可以准备那种小便条纸，像这种小便条纸，然后你去贴在你醒目的地方，譬如说电脑上啊，或者是书桌前，或者是甚至也可以在笔记本上就写这边是杂事，然后把它列举下来，然后你在空闲时间或者是零碎时间再去做那些杂事，才不会去影响你正式的进度。然后我前面提到说我会同时用手账跟电脑记录嘛。手账的部分我就是比较在执行面，就是我会细节的说，哦，我现在今天做这件事情，明天做这件事情，然后我电脑月份是可以直接让我快速的看到说，哦，现在这个月份有什么工作进度，然后我会根据不同的
颜色去排列，譬如说我休闲娱乐会用一个颜色，然后工作会用一个颜色，影片会用一个颜色等等。那最后关于手账的部分，我还蛮推荐大家可以去参考一个叫做《笔记女王 Ada》的书，或者是网络上的文章，我一样会把链接放在下面。那其实关于时间管理啊，或者是手账怎么写，坊间有非常多的书可以参考，或者是网络上有很多文章跟达人，他们都比我专业非常多。那我其实只是分享一些我觉得自己实际操作下来，我觉得实用的经验，然后跟我真的是怎么样去做，跟你们做分享。那希望对大家在时间规划或者是手账怎么写上面会有一点小小的帮助。那如果有问题的话呢，一样可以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那喜欢这支影片的话，别忘了帮我按个喜欢，然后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哦，可以点这边。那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